他这个因果业力大了去了。这个蔡什么人的这个烟花秀深层目的是什么？烟花秀的深层目的是什么？死神逆位。假大空根本就不是为了干实事，确实是想要宣传的。他做这个事情有想要宣传的这个成分，想要趁机炒作一把，想火，你知道吗？然后隐秘的角落，就是因为毕竟他做这个事情，他是设计师嘛，但是他本身是为始祖鸟做广告嘛。那我觉得他作为设计师，他希望就是看到这个烟花秀，人们能够联想到这个烟花秀背后是他设计的，那让他火一把，就成为艺术家嘛。包括其实这个也是的，这个也是一种，都是大牌，而且都靠后，也是一种精神层面的这种升华，就是他们说的艺术，搞抽象了吧？然后到死神。这个太阳经历过之后，死神往左边走，到了宝剑侍从，结果艺术没成功，他这个转折点他不满意的，就是这件事情网上舆论不都是清一色的骂他吗？他对这个事情他真的很不满意，他觉得怎么会这样，然后开始担心自己会不会要受到什么惩罚呀什么的。但是说是烟花秀，其实根本不是烟花秀，是用了很多炸药，你知道吧？炸山的都。对啊，太阳也可以对应到这个炸嘛，就是爆炸。然后现在就是报道出来了，很大范围的污染。他说是没污染，其实是污染很大。我觉得他是想火，真的。这个死神的逆位呢，是啥意思？死神逆位，要来一个跟之前完全不一样的，就是做一件之前大家都没做过的事情，成为第一个吃螃蟹的人。但死神还挺腹黑的，就是有野心。而且也不是什么好心。那不是啊，死神是挺，你看这个颜色就还挺黑嘛，黑暗嘛。没安好心。我想补一张死神。我觉得他知道这个事情不对，他有担心过，但还是做了。我觉得最后是担心，刚开始做的时候义无反顾。对，这个牌是从右往左的，刚开始兴致勃勃的做这个事情，然后做完之后反响不对，一泡冷就浇下来，开始害怕了。好，补一张死神的深层。逆位吗？这张牌就有带一点神话色彩。可能这个是什么？圣杯骑士逆位是吗？他就是有点坏心眼呢，我就觉得他是有点坏心。圣杯骑士逆位跟死神逆位其实动作各方面是有点像的，可能这个牌里不明显了。而且圣杯骑士正位的时候，他是白马王子，他的发心是好的，就是他的初心，做这件事情的初心是好的。但是逆位就不是，不管他是就是什么想自己火啦，还是怎么，他其实就是出于一些很自私、很自我的目的，他不是说啊，我希望创造一次就是什么什么，就是很现实啦。首先是想火，然后又没有特别顾及到环境啊！天哪，你要跟他讲环保的话，
么说呢？其实你补死神这个牌意义不大，因为死神就是舆论出来了，就这件事情做完之后舆论出来了，导致这个事情没有一个 happy ending， 这个收尾收的不好。你可以补这个太阳逆位，因为就是他刚开始这个时间段，我觉得他刚开始是一腔热情。太阳是第3张。我知道，但是他这个牌组的方向是从太阳往宝剑侍从那里走。哦，那就补一张太阳。权杖7的逆位。权杖7，那就是2个火牌，它真的，他们不是在网上什么炸了，就是影响龙脉啊，对，或者是这些东西。你知道为什么说要补一张死神吗？因为死神那个有一个龙的骷髅，有一个龙的骷髅，你看一下。就是如果他真的做这个事情损伤到了龙脉啊，我觉得他可能也不是那种蓄意的。因为不管是权杖7还是太阳，都是一头热，我要把这个事情做好，我要把这个事情做了，我现在就要去看电影，我现在就去，我现在就要去吃西瓜，我现在就去买，外面下大雨我不管，我打个伞我就去了，打伞没有用，然后我把伞丢掉，我跑着我就去了，就这种感觉，不管不顾就要做。对，不计后果，就是这个事情它会不会对自然造成影响，它会不会有什么就是比如说这个炸这个山啊，会不会引起这个土质啊，没有。而且这个时候就算你别人跟他讲啊，这个有点污染环境，不听，不会听的，他一定要做了才就是有种我一定要撞一下这个南墙，我才知道我行不行，这个事情我就要做。这个2个火元素能量就是先做了再说，而且做的时候听不进别人的建议的。那再补一张影响龙脉了吗？你补一张吗？影响龙脉了吗？圣杯10逆位。我觉得有点影响哦。圣杯10逆位，因为龙脉这个东西怎么说呢？要像我们也不太能接触得到，这个要看风水了。但是它的那个就是炸出来的那个路径，不就是弯弯绕绕，有点像龙吗？它的烟花，它炸了4次，第一次叫什么什么龙，什么什么的，第2次又叫什么什么龙，反正每一个名字都不一样，每个名字都带龙。对，我觉得他就是想要创造这种，首先他想火，其次他想创造这种之前没有人做过的事情，包括中国也就是龙的一个象征还是比较，怎么说呢，龙还算是中国人的一个信仰吧。但是吧，我确实觉得他这个行为有点影响到圣杯10逆位。这个也不太好说，因为圣杯10逆位也有可能就是大众的失望，就现在大部分人都觉得它是有影响到的。当然我问的是龙脉的影响，对龙脉是否有影响，并没有说大众啊。对，这个牌也能看到大众的态度嘛，因为圣杯10是一个大的群体，这个真不好说。你要说对这个影响，我觉得就是情感上面大家很失望，情感上面如果真的有龙脉，真的有这种灵体的话，就是对这个事情很失望。但实际的这个影响，我觉得还没有破坏到它的根基啊，就是没有那种很炸裂的火，也没有那种很不稳的土，就是情感层面是失望的，不管是大众还是比如说龙脉的它的这个精神体啊，就是这样能理解吗？
他要是真的损伤根基了，那惨了，这9族都不够猪的。这个倒不清楚，这个我不是很，就是这个我没有很了解。我觉得如果真的影响到了龙脉的话，哈，他这个因果业力大了去了。这个就叫自作孽咯，这个就他该的了，自己作。如果想更精准、更有针对性，可以联系我私占哦，宝宝们。